导航导到西坑巴士站，登山路口明记商店，找不到的话就问一下。下了公交车就往村子这个方向来，也不用查二维码了。登黄杨山有好几个路口，我们现在是从西坑登山路口上来。我们的右手边发现了一个很大的水库。深坑水库又陡又长，这绿油油的树多漂亮，天然氧吧呀。这松树，这应该不是种植的吧？但是它这种要修那种坡道更不行啊，那要往下滚滑，那可更麻烦。这样看还很陡峭啊。海拔还不到1000，就显得那么高。我那个时候去西藏，登到了5200，这小朋友像没事一样的。对呀，比我们大人要强多了。还一蹦一跳的，是不是啊？下山一蹦一跳，我们就哈哈哈哈！你看看人家。登到高处，你看一下两个水库啊。这是一个水库啊，这又是一个水库。这个我们现在 F 点上，我们可以叫个落荒而逃吗？实在走不动了，老潘身体欠佳，我们1/2都没走到。下次吧，给下次留个机会。你没事拍蚂蚁啊？山里的蚂蚁大有什么了不起啊？你觉得下山舒服还是上山舒服呀？